那今天的主题呢，主要是跟各位介绍说怎么去使用这个 Q4 的 Pipeline，那以及我们如何把手上正在执行的一些机器学习的训练的专案，把它转换成为 Q4 Pipeline 的一种格式，让它可以在上面 run 这样子。好，所以针对对象基本上都是 NL Engineering 的人，以及部分的 PM，如果你想要熟悉就是系统当中你的模型发生什么事情的话，这样子。OK，好，好，那有些情境呢是我们在开发模型的时候会遇到的状况，在执行专案的时候呢都会碰上的。OK，例如说，可能 PM 或者是主管来问你说，上一次那一份跑得还不错的模型在哪边，可不可以再拿来跑一次？因为可能最近上的版本比较不好，或者是说其他同事呢希望你可以再跑一次最新的资料，然后拿上上礼拜或是上礼拜某一个特定的版本，这样子。OK，或者是你希望可以查看每一次模型训练完的品质，这些操作。那这些事情呢，其实本质上都是想要去追踪我们模型的这个效果，以及我们在讲的模型具体是哪一个，或者是说是哪一个版本，这样子。好，那如果这时候我们都是从这个 Jupyter Notebook 来操作的话呢，会有蛮多困扰的。例如说，可能你忘记是哪一个 Notebook 里面的执行的内容，然后资料的来源可能会不一样，程式码有些小改动可能都没有被这个确认下来，这样，所以这些事情是造成我们可能在开发机器学习或者训练一些模型的时候最常遇到的问题，程式码不对，版本不对，然后资料也不对，这样子。好，所以基本上这些问题呢，都是会影响整个专案的推进，或是影响团队在沟通上面的一些小困扰在。所以就是需要一点变化。好，所以我们的目标呢是要想办法把版本给确定下来，开发的环境给确定下来，最好是连同资料都给确定下来，并且会有一个平台可以协助我们去做版本的控制、版本的管理，或者是流程的掌控，诸如此类的。所以我们基本上可以把它列出成4个，就是把流程就是固定，每一步呢可以做这个快举、排程，以及可以分享你手上的模型，这样子。好，那基于这方面呢，我们这一次呢会介绍这个 Qflow。那 Qflow 呢本身是建立在 Kubernetes 之上，它是专门去给这个 AI 的情境去做使用的。所以你在跑 AI 的时候呢，可能有一些资料处理或是模型的部署的或是训练的方案呢，Qflow 都会提供给你。它的生态系其实蛮蓬勃的。OK，你可以看到左边这张图的中间的 component 呢，就是Qflow 在整个 machine learning 的世界里面呢，它所扮演的角色，建立于 Kubernetes 之上，然后又是在这个 AI 的 ecosystem 之下，这件事情在。OK，好，那这时候可能就要引入另外一个观念，就是说，机器学习的一个生命周期，我们可以简单的分成2个环节，一个是开发的阶段，另外一个是生产阶段。那开发阶段，我觉得大家都蛮熟悉的，对，就是你今天身为这个 machine learning 的 engineer 呢，你去准备这个资料，先不管它从哪边来，然后替模型去做开发、调参数，最后去做训练，接着呢就让你的模型呢可以上线，上线就是可能开个 API 或是某个环节，那接着你的使用者可以透过它的这个 application 就可以直接进行操作。好，下面这条线呢是蛮熟悉的一个路线。那中间呢，在训练模型过程当中，我们需要去保管我们的这个 model，所以中间会有个 model registry 去做版本控制，这样子。那有时候可能有些这个特征呢，你也需要保存下来，所以上面会有这个特征的这个 storage，在这个上面，这样子。那生产阶段呢，就是有生产阶段的特征值要去使用，它会专门是提供给production 的 model 去做操作的，这样。所以基本上我们会分成2个阶段，一个是开发跟生产，这样子。有2个地方要去顾。OK，好，那我们来看 Qflow 怎么在整个流程当中呢，去协助我们。Qflow 呢，我们把刚刚那张图就是拆开来看 ，Qflow 本身可以介入环节是在这个资料准备的地方、开发、训练，
调参以及部署这样。所以上面的这个出的黑体字呢，都是 Qflow 当中有提供给在整个生命周期里面可以去提供的一个组件这样子。好，那大部分呢，我们的之前的使用情境可能是在 Jupyter Notebook 上面去做开发，那可能会引入一些 Auto Machine Learning 的一个技术去做调参，接着会找一些分布式的训练，然后以及去模型的部署。那 Qflow 有自己的那个部署的方法，就这边叫 Ksurf。那如果你是熟其他套件的话呢，你可能会使用这个 PyTorch 的这个 Serving， 或者是 TensorFlow 的这个Serving 的一些工具在这样子。好，那按照经验来讲的话，通常都会从 Notebook 出发，接着才会去摸到这个 Qflow 的这个 Trainer。更多情况是去做 Model Registry 的一个操作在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得到 Qflow 其实在整个生命周期里面，大部分的环节都有去提供资源，所以可以尝试多摸索一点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会进入到这个实作的这个阶段这样子。那我这边有程式码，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可以直接扫描这个 QR code， 然后就可以往下直接进行操作。那过程中我会直接去做示范，你可以在术后的时候，你在结束之后呢，你可以再自行去进行操作。这样，好，那我先把整个流程先走过一遍 ，OK。那一开始的时候呢，我们会先有我们这个状况是呢，我去模拟一个常见的这个机器学习的专案，这边是鸢尾花的这个分类的程式码。那我当中会使用 LibBGN 这个框架呢，去帮我们做训练，这样子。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目标是把手上就是相当于就是练习阶段或者是实验室阶段的这个程式码呢，把它转换成 Qflow 可以去读取的这个格式，读取的元件这样。所以第一步呢，我们可以先想象是说，我今天原本就只有一个程式码，就是去读取我的 CSV 档案。好，所以我们可能在 Python 上面就是这样简单一行就写完了，这样子。OK， 好。那接着呢，我们需要把这段程式码呢，把它 modularize 起来，把它变成一个 function。你需要去描述有输入跟输出，最好还会有这个注解在里面，描述说这一段 function 在做什么事情。好，那这是我们的第一步，我们要先对手上的这个程式码呢，先进行 modularize。那接着呢，可以把它导入成 Qflow 的这个元件啊，那原文叫做 Qflow component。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呢，它这边是一个这个装饰器，一个 decorator， 去针对刚刚已经命名好的这个function呢，去进行一层封装，在这边这样子。好，封装。那封装完之后呢，你可以想象到是说，我的整个训练程式码面有很多的 component。好，在这边。接着呢，你要把这些 component 组合起来，变成 Qflow 的 pipeline， 去表达每一个流程的 input 跟 output， 跟他们怎么去做执行的。这样子，所以你可以从这个 pipeline 中可以看到，其实我对于这整个鸢尾花程式码的过程，就是读取资料，然后预前处理、训练以及 evaluate 去做一个评估，这样子。好，所以这时候你已经有这个 Qflow pipeline 了，最后你需要把它 compile 成 Qflow 的一个 YAML 档案。你要有这个 YAML 档案之后，你才可以上传到 Qflow 当中，让整个 Qflow 可以去 run 你的这个内容在。这样子，好，这样讲的话，这大概有个概念，所以我们直接来看这个实际的一个状况。这个是呢，我们开始打开 Qflow 的一个界面。那左边的话呢，会有它基本该有的要素，例如说 Notebook、TensorBoard、Marlin 跟这个 Pipeline 这样子。那我们可以先从我们的这个 Notebook 当中去跑我们要做的事情。OK， 所以点进来。那这边的话呢，我们打开第一个这个Jupyter Notebook， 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边其实是我们刚刚所示范的， OK， 就是你可以看到，把它先说起来，你可以看到这个读取资料，然后资料的读取跟清理、切分，然后模型的这个资料建立、开始训练，以及这个预测跟评估。你可以看到这一排其实都是常见的一些教材会出现的流程。那这个是没办法直接丢上 Qflow pipeline 直接去进行操作的。所以像我刚刚所讲，就是我们可能需要把它变成
每一个步骤呢，把它变成一个函数去做表达，接着你才可以把它封装成这个 Q4 的 component 去执行，这样子。好，那执行完之后呢，我把它转换成这个 Python 档案，所以这一份档案里面呢，你可以看到我这边都有一些注解，读取这个资料，然后前处理、训练模型，那这些都是就是基于刚刚的程式码呢，把它封装成为 component 之后，再进行的一个整理，这样子，所以你一定要有这份档案 ，OK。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进行编译。所以一开始呢，我们可以，我这边有做好这个编译的这个 Jupyter Notebook，所以你可以直接按照我的步骤1、2、3、4往下去执行。所以我们可以步骤1呢，先去执行，执行这边会把这个 YAML 档把它 compile 出来。那接着你应该会在你的这个 Notebook 左边会看到这个 YAML 档出现，在这边，你可以点开来看，它基本上就是各种设定档在里面。那有这个之后可以干嘛呢？我们先把它下载下来，等下做后续的操作。下载下来之后呢，我们必须把它上传到，把这YAML档案呢上传到 Q4 的 pipeline 当中。OK， 所以你点回到这个 Q4 的画面左边会有个 pipeline， 点开。OK， 那这右上角呢，你可以上传你刚刚所建立的这个 pipeline， 点开。所以第一个建立你的 pipeline， 然后选择你是要个人使用的，还是要分享给大家，而是看团队怎么去定。接着我们可以上传这个档案，我们这边选取 upload file， 选取档案，这边选择这样子。好，然后接着建立。建立完之后，你就会在 Q4 的 pipeline 当中，你会看到我们刚刚所描述的 component 以及 pipeline 的这个过程，在这边。好，超棒。那接着就可以去执行每一次的这个实验。点选右上角的 Run 之后呢，下来它会直接针对这个 pipeline 去操作。那 Run 的这个内呢，你可以去加上一些这个版本或时间，至少让你自己可以记得起来，这样子。这边呢有一个这个实验的这个资料，这个列表呢，你可能需要去建立，所以我们这边也去建立一个新的，这个是鸢尾花，然后 Light BGM 的 demo。用于展示 Q4 pipeline 功能使用，这样下一步。好，那 runtime 呢这边可以先选一次。那如果你希望你这一个训练的过程呢是有 routine 的，那这边就选这个 routine 的。那只是说它会要你去选择，是用排程的方式，还是要其他的形式去做一个循环。这边可以去做选择。那我们这边示范只是扫一次而已，所以这样直接就是操作。好，然后开始。点下去之后呢，这个 Kubernetes 呢就会开始去自动去执行跟跑，所以你看到左上角呢会有一个这个 running 的一个画面，你可以从这整个流程呢看到每一个阶段正在执行的过程，这样子。OK， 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看这个我们刚刚所写的这个 input output。你可以看到这个任务的一些细节，以及它的 log 档案。好，那所以像这边这样失败了，我们就可以直接点过来看它的 log 里面写什么资讯。那这边应该是这个有东西没有安装或怎么样，这样子。所以这时候你会出现个状况，就是你要回去修改你的程式码。OK。那这边我已经也修完了，就是我的这个1:1的档案，我把这份修完了，所以这一份是可以直接去执行的，这样子。好，所以我们可以来到步骤2。好，跳过，应该是步骤3，因为刚刚步骤2应该是上传这个YAML档案，好，没关系。好，所以步骤2呢，我们这边是重新 compile 我们刚刚那份程式码，会取得一份新的这个 YAML 档案。这边取得新的 YAML 档案，这边，所以一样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呢，我们可以回去到刚刚的 Q4 的 pipeline 里面去找寻我们刚刚上传的，我们刚刚所建立的那一个 pipeline。那我们刚刚的是这一个 demo， 所以找到它之后呢，点进去里面，右上角会有一个 upload version， 点选。
那这些有一些这个 pipeline 的名称跟它的名称都已经被预设写好，所以我们这时候呢，直接点选 Upload File， 选取我们新的这个 pipeline 的 YAML 档案，点选，好，修正套件，好，建立。那这时候呢，我们这个 pipeline 就已经被更新了。那更新之后呢，要我们再点选新的 Run 这件事情。点开之后呢，我们可以确定我们刚刚所选的 pipeline 的版本是哪一个，所以是这一个，点进去。OK， 那实验呢，我们一样可以选择记录在特定的这个时间的列表里面啊，那一样是跑一次，开始，在这边就会开始一直往这往哦，好，所以看到我们这边的第一个这个读取档案呢，它已经成功了，它会把这个档案呢 dump 成这个 file 在这边，哦。那这边的建置方式是放在整个 K8s 的 Minion 里面，所以如果有权限的话，就可以去把它下载下来。OK， 所以到最后呢，我们就是整个流程都可以看到这边都已经跑完了。因为有时候这个模型训练的时间比较长，所以它可能会跑蛮久的。OK， 所以到时候你可以回来到 Q4 的左边选取 Run， 你可以看到你正在跑的这个实验，它的这个执行时间跟哪一个 pipeline 版本，这样你可以点进去看它的那个当前的状况，这样子。那你也可以从你的实验的资料、实验的这个列表当中去查看你每一次训练的这个进展。像我们第一次就是 fail 啊，后面就是成功的这件事情。OK， 好，接着我们就可以接着我们刚刚没有办法看到这个 matrix， 所以我这边在写的第3个可以去看到指标的一个 Python 档案，所以一样我们可以回来这边去做新的 compile。OK， 然后左边我们这边出现新的这个 YAML 档案，加速一点。对，一样选取我们的这个 pipeline 名称，然后上传。好，上传成功。那接着我们再一样去跑一次这个实验。OK， 好，那 Q4 它有一些功能呢，一些额外插件，像我们这边就有装这个 NL Flow， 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点开，看到我们之前的其他的专案它执行的这个记录过程，它跑的执行过程跟一些指标。那我昨天呢已经跑过一次这个鸢尾花的分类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鸢尾花这个模型它的一些指标，可以在上面直接进行一些监控，这样子。所以这个会有助于我们去设定一些指标跟追踪。那这边也有版本可以去做控制，这样子。好，这样搬运完之后，我们从原本这个比较零散的 notebook 的档案呢，把它换成 Qflow pipeline 形式去做管理。那好处就是变集中管理，然后每一个function呢都是一个容器的概念去做操作。同时我们也会有办法做排程，以及会有个 UI 可以让我们去一目了然每一次的 log 跟这些 matrix 在。重点就是你的人力跟时间成本会下降。所以总结来说，它是让我们的工作的模式呢会显著的提高。我们可以专注在模型的优化，然后提高这个可靠可规模的 AI 应用这件事情在这样子。那教材的话呢，有2个地方你可以去找。第一个是 Qflow for Machine Learning 的第一本书，但这个有点旧，所以你只能从目录章节当中看到整体的这个设计的思维跟整个架构。程式码可能就没办法了，因为现在都是讲求 Qflow Pipeline V2 版本，那2020年应该是还在 V1 这样子。那另外就是 Qflow 的官方网站，任何的变化跟最齐全的范例档案跟资料都在其中，所以这2个网站是唯一目前可以去搜索的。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直接到这个 GitHub 上面呢去找我刚刚所上传的那一个档案，我把它叫命名叫做 Qflow Pipeline 的 Bootcamp。那你可以在上面去操作我刚刚那些流程。我把一些机密的东西都先拿掉了，所以有些特定的资讯，例如说 NL4 的 URL 或是它的这个 Access Token 我都已经拔掉了，所以到时候你可能要跟 Infra Team 的人去拿，这样大概就是这个样子。